传说在樱花小镇里，每到夜幕降临的时候，居民就会听到悦耳动听的歌声，歌声弥漫到整个小镇。我最喜酒有寒山，霜花满天。一夕寒气冷风帆，酒洒河山。仰望蓝水云烟，翩翩却落人间。抬手间，我就落是山前。据说她是一个爱恨分明的布偶猫姐姐，她最喜欢唱歌给自己的粉丝听了。如果你见到她，一定要给她点加号和小红心，再发一个狗头能量给她，这样她会知道你是她的粉丝，不但会保护你，还会去你家唱歌给你听。如果没有给她点亮加号，没有发狗头护体，那她就不喜欢你了，那么她就会惩罚你。屏幕前的小伙伴们，我已经看到你们了。你要是看到我的视频，就给我点加号能量和小星星，然后在评论区发个狗头，那样我就唱歌给你听，并且保护你。但是记得给我点关注，关注了我，你就是我的铁粉。我已经感应到了，有2个小可爱们点了加号发了狗头，那我现在就去他们家唱歌给他们听。星星啊星星啊，哦明月啊明月啊，流浪的脚步，远去的飞鸟，遗忘的来时的路。小可爱们，你们觉得我唱的歌好听吗？好听的话就在评论区告诉我。还有想要我去你家唱歌的小朋友们，先做我的粉丝，再把加号点亮，然后发个狗头支持我哟。